又是一位大哥不听劝，这辆从深圳开来的沃尔沃 XC90，车主明知道前减震出现问题，还执意要上高速，最后在高速上趴窝。4S 给出的方案是4条减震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51200，车主当场就受不了。好在大哥之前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直接通过视频下方联系我，把车开了过来。接下来就看我们是如何把减震修复回去的。先让师傅把减震全部分解，找出减震漏气的主要原因，发现缓冲胶已经磨损严重，就是这个皮囊老化导致的减震漏气。随后把这些易损件全部换新，利用专用设备把新皮囊与端头扣压回去。既然看到这里，能不能点个赞鼓励鼓励，给师傅前进的动力？最后按照原厂的标准将减震组装回去。你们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